油路清洁大部分都是套路。家用车它要清洗油路吗？一般来讲，我们的家用车跑到2到3万公里，应该去检查一下油路系统。但实际上要不要去做油路清洁呢？车主是能够自己判断的。比如你同样的驾驶习惯，跑同样的路段，就像上下班经常跑的路，但是这个时候你发现车子的油耗比原来最高一点点了，行驶里程有好几万公里了，我会建议你做一次油路清洁。油路清洁包括油箱、油泵、油管、喷油嘴、进气气管还有节气门，一整套的规范做下来是需要一点时间的。一般的 4S 店会在500以上，但也有120、160的套餐。这种套餐大概率就是用抹布给你擦擦这个节气门，它就完事了。你可别指望他们会认真把整套清洁流程都给你走一遍，人家工时费可不便宜的。如果你有自己比较信任的汽修店，可以在3到400的合理价格区间，让人家师傅跟你挨个的做一遍。总结一下，要不要油路清洁，不是听别人的，而是看里程有没有超过3到4万公里，是不是感觉油耗有升高现象。如果要做，最好你自己在边上待着，或者去相对可信赖的地方，师傅在做，你在边上放这个视频，可能也有作用。最终的结果就是给我招恨。感觉有用的，分享给你身边的车主朋友吧。